55寸的大电视，用买都得花上几万元，但现在可以用租的，月租费一个月只要499。国产电视品牌推出电视订阅制，每个月只要付月租费免押金，就有专人帮你把电视送到府安装。机器要装在什么地方呢？这边。订阅电视分为两个机型，55寸 QLED 4K 旗舰电视月付499，65寸月付699，订阅满2年可以退订或转换其他方案。若想留下电视，第3年月缴259元起，缴满3年电视就归你所有。以55寸3年租金15,084元来说，比同款电视特价15,288元还便宜了200元。提供维修服务啊、管理啊什么，然后一段时间就汰换这样子，那所有的后面的那个回收整理都由我们来负责。看好电视出租的市场，主要瞄准4大族群，包含喜欢升级软硬体的科技潮人，需要分期付款的年轻朋友，换屋族或租屋族，更重视环保的人。除了电视能租，小家电也能租。把椅垫喷水再清洁干净，咖啡师默默利用植物清洁机把客人弄脏的椅垫清洁干净。手上这台机器是在家电共享网站上租的，依照店内不同需求，需要租什么就租什么品项。成本换算上，我可能用租借以租代买来讲的话，我觉得第一个是环保，那第二个呢也可以解决我空间问题以外，第三我也会去试着是说，哎，这机器到底好不好用？从网页上点选你想要的品项，今天办派对租个游戏机，或是家里大清洁想要除尘螨，选个售价近10万的吸尘器，租4天都只要500元。正式上线的时候，我们发现就是平台上大概有3种租客的形象。第一个就是一样，就是他是租来然后要省钱，或者是他不想买，或者是各种原因，就是一次性使用他会来租。然后第二种就是说他今天想要试用。第三种我觉得最特别，是来自于一些商用的租客。如果你有家电要出租，只要把家电放上网路，想租的人浏览完选定租借之后，店租工会跟租客变交，完成订单之后，店租工则付手续费给平台。创办人 Judy 透露，自己曾经花1800买了台二手烤箱，放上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